我真的会打呼，而且打呼的时长占睡觉的时长很大一部分，然后也有录到我打呼的声音，就蛮大声的。长那么大，终于听到我打呼，然后才终于相信我自己真的会打呼，因为打呼自己都听不到，都是要别人反应。从小跟妈妈睡在同一个房间里面，妈妈都会反映说：“你会打呼哦。”一开始都不放在心上，可是后来长大之后，跟朋友去外县市玩，然后住在民宿或饭店的时候，朋友也突然跟我说：“你睡觉会打呼哎。”才意识到，原来我睡觉真的会打呼哦。可是我睡觉都听不到啊，所以我就用手机下载一个 APP 做我的睡眠监测。隔天醒来的时候，就发现我睡觉的时间有很大一部分都在打呼，然后也有录到我打呼的声音。自己突发奇想，因为打呼的时候不是嘴巴都会打开，然后我的门牙也是比较龅牙的，所以我嘴巴自然的时候是没办法闭起来。我就想说，那我就把我的嘴巴用透气胶带贴起来，然后改用鼻子呼吸，会不会比较不会打呼，然后醒来精神会比较好。睡了一晚之后起来看那个 APP， 我还是照样打呼，打了很长的时间，又打呼，然后嘴巴又很酸，得不偿失。然后我就上 Dcard 查说，那通常大家打呼是怎么解决的？然后就有人提到止鼾牙套这件事，我就上网搜寻止鼾牙套，然后就跳出徐医师的诊所，他有一个网页就稍微介绍它的原理是怎么样，我就想说来咨询看看。戴上去最大的改变就是不会再打呼了，因为我拿回去的第一个晚上我就戴着，然后睡觉一样有开那个睡眠监测的 APP， 很明显就是隔天醒来看那个数据没有打呼的状况发生。再来就是我隔天睡醒的精神也变得蛮好的，然后我自己觉得对工作效率蛮加分的，因为以前可能就会觉得很累，然后就会花很多时间在休息，就变成我花很多时间睡觉，醒来之后还要花很多时间去休息，所以我觉得有睡饱是很重要的。医生有帮我测量呼吸道的宽度，医师就说我的呼吸道的宽度只有1公分而已，就是生理上的构造本来就比较窄一点。这个牙套就是帮助我可以比较物理性的去撑开呼吸道，喉头的肉或是舌头就不会挡住那个呼吸道，我就比较不会打呼。那时候来试戴的时候就觉得明显呼吸比较通畅一点，然后睡觉的时候也是觉得躺着也是呼吸很通畅，用手机监测也都没有打呼的状况，然后醒来精神也很好。